这是一部能让人从头哭到尾的电影。吴彦姝和奚美娟用其封神一般的演技，揭开了中国式母女关系背后更为真挚的情感。论老一辈的演员在拍戏的时候能有多敬业，在拍摄砸玻璃那场戏的时候，84岁的吴彦姝直接从满是碎玻璃碴子的窗台上爬了过去，给导演都吓了一大跳。在拍摄在马路上寻找女儿的那场戏的时候，吴彦姝因为跑得太快，直接就摔在了毫无保护措施的水泥地上。然而她并没有喊停，直接站起来继续跑。那一刻，她已经不是演员吴彦姝了，那就是一位找不到孩子的母亲。为了自己的孩子，她可以不顾一切。什么是影后级别的神级表演？就是在拍摄当妈妈知道自己女儿得了阿尔兹海默症那场戏时，导演还没喊开始，吴彦姝就已经进入了情绪。只是一个含泪喝酒的镜头，她明明什么都没说，却能让人从她的眼神中看到自责和无能为力。我就希望这个病是我得。用这种级别的演技打磨出来的作品，又怎么会不是一部能直击人心的好作品呢？而电影的另外一位主角是67岁的老戏骨奚美娟。国内很少有这种让两位中老年演员担任主演的电影，但当看到从他们身上从内而外散发出来的蓬勃生命力时，我们才惊奇地发现，原来年龄从来都不是束缚。电影《妈妈》远不只是一个仅关于母爱和女性的故事，它的利益远比你想象的还要深远，甚至是触及了生存和死亡层面。用一对母女的故事去讲述了所有人都不可避免的问题。电影聚焦了阿尔茨海默病患者，在感动无数观众的同时也发人深思，讲述了世间最平凡却最伟大的母爱，将生命中那群边缘人、单身女性和阿尔兹海默症患者带到了大众视野当中。是讲述85岁母亲和65岁女儿的故事。看看中国的银幕上几乎没有一对这样的女主角。电影《妈妈》把重点放到了阿尔茨海默病患者身上，但是在描述这个群体的时候，主创团队并未让观众看到患者的不堪。影片也不是在刻意的卖亲情、博眼泪，而是一视同仁的将所有人都放在死亡面前。人有的时候犯了一次错就要背负一生，电影中的女儿就是这样的一个人。她没有结过婚，也没有孩子，所以当她得知自己得了阿尔茨海默症之后，整个人都是崩溃的。但她崩溃的点不在于自己得病，而是自己倒下了之后，年迈的妈妈没人照顾。打着之后，她就想尽一切办法去安顿自己的妈妈，也由此开始了他们命运的转折。妈妈84岁了，她的能力和精力都是有限的，但为了女儿，她每天锻炼。女儿在超市被人叫小偷的时候，她会冲上去护住她，发着高烧也不敢躺下休息，因为她要照顾女儿穿衣服。可随着女儿的病情逐渐加重，她开始变得非常折磨人，母亲也越来越无能为力。倘若这里面没有亲情维系的话，又有多少人能坚持到底呢？电影中的这对母女并没有自卑自怜，而是选择了要有尊严地活下去。病症只是一种载体，怎么面对死亡才是重点。导演就是想要让观众看到老演员在荧幕上的魅力。我就想让大家看到一对65岁和85岁的一对这样的老演员，他们在大荧幕上依然能散发出他们的魅力和光芒。老、病、女、单身，这是多重意义上的边缘身份。电影以阿尔茨海默病为引子，展开的是对母女关系、老年生活、女性处境这一系列议题的铺陈。而且我们注意到，这部电影是全女性的班底，上到导演、制片，下到摄像造型，还有3位女主演，这才是真正意义上的女性视角。通过一部电影能让更多人关注到老年人的生活，关注到这样一个特殊的群体，这本就是一个温馨的话题。真的希望能有更多的包容和关爱去照亮每一位阿尔茨海默症患者回家的路。凭借这部电影，吴彦姝获得了2022北影节天坛奖最佳女主角。谁说中老年女演员没有市场呢？引入尘烟后，84岁吴彦姝的新片又打了谁的脸呢？如果说引入尘烟是今年最好的讲爱情的国产电影的话，那么妈妈则可以称得上是直击人心的亲情片。而这两部电影都有一个共同之处，那就是中老年演员的崛起。不知道有多少人看《引入尘烟》的时候，第一眼都没有认出来剧中的女主演是海清，甚至有人看完了电影都不知道这是海清演的。通过这部电影，很多人都看到了海清的突破。为了角色，
海清提前一年就住在了拍摄地，穿上了和大家一样的旧衣服，和当地人同吃同住，一起干活喂牲口。或许正是因为他彻底的融入到了农村之中，所以观众才没认出来影片中的曹桂英是大城市絮絮叨叨的国民媳妇儿海清吧。然而就在2019年的时候，海清还在为女演员的中年危机而焦虑，而电影妈妈更是直接开创了一个让两位中老年演员担任电影主演的局面。84岁的吴彦姝依旧身姿挺拔，气质优雅，每一条皱纹都是微笑的痕迹。在剧中，她能在瑜伽垫上做出各种高难度的动作，光是一个标准的一字马就不知道能让多少年轻人汗颜，徒手去爬满是玻璃碴子的窗台，不由让人为他倒抽一口气。67岁的奚美娟端庄优雅，不管是发病前的沉着冷静，还是犯病时的性情大变，每一个阶段都被他演绎得那么的真实。电影的最后，母女二人一起去了海边相拥起舞，大海是宽阔的，就像妈妈的怀抱，也许大海能治愈他们，治愈世间所有的痛苦。谁说中老年女演员没有市场呢？84岁的吴彦姝，67岁的奚美娟，45岁的海清，都在悄悄地打破这一局面。